Hello， 亲爱的朋友，大家好。今天打算带着小孩子去打一点猕猴桃。我有一个朋友，他想叫我给他寄一点。好了，现在准备出发。哦，这里才接哦。那么多啊，长好漂亮。这个好多呀！这里有猕猴桃。啊，有猕猴桃。我在这摘一点给我们吃。好。谢谢好多猕猴桃。对呀，我打了2个。看这个是大的，这是。不要去。慢点哦。哦，在我们这边。海拔有1200米左右，这个是高原地区，才会产生这种野果子。前2天，我碰见我一个来跟一个公，他们两夫妇都说，玉萍他说我们这边这么好的猕猴桃，他说你能不能帮我们销售一点，就是说给我们村里面带动一下。就把这个猕猴桃往外面销一些，也可以让我的父老乡亲都能够挣一些钱，能够改变一下自己的生活环境。其实我也不知道朋友们喜不喜欢，如果有喜欢的话，可以在我的评论区留言。玉明哥，这营养价值挺高的啊，因为他从来都没有打过农药啊。这个的那个营养价值是非常非常高。虽然这种果子它是没有那个种植的那一种大，种植那个它是用那个肥料吹的，种植的有这么大，但是我们这个猕猴桃像这种都是已经够大的了。其实这种果子可以这样说吧，但是你买得放心，吃的更安心，是不是？更安心，因为它都不含任何东西的。哦，谢谢啊！等下样子啊，晚些我给你买糖吃啊。晚些这样，这样，不要做猕猴桃吃了，你来我家吃啊。好。这个曾洋洋是真好的好伙伴，他们经常在一起玩。他2个应该说是发小吧，从小就长到大。对，太阳太大了哦。对，烧出来烧的好了。其实这种猕猴桃吃起来的时候，它的那个口感非常的清香。玉平哥，这边山上好多啊，几乎山上都是啊。对啊，所以说我才想给我村里面的老老少少指一条路。我也希望能够经过我的能力，能够帮到他们，能够把这种猕猴桃往外销给广大朋友。那你就要努力哦。希望广大朋友都能吃到我家乡的野生猕猴桃。被人家绑死了吗？啊！哎呦！你是猴子啊？哦，贝贝是猴子，咋子都才接哦。那跟我们，我就把你接着去啊，就行了。来了啊！哎，这里2个才大哦。哪家？这呀。哦，老子紧张。不是说，从小到大我都好是好伙伴。我从小玩到大都是和这样玩到大的。你们俩从开裆口就在一起玩啊。我也没有裤子。他没有裤子。好，再到别的地方找哈。这一兜没达到多少，这里可能应该是有个10来斤吧，汗水都只是往下冒。你么子？你2个会唱歌？我要走经过的那块沟。哦。小心点个，难爬很。嘿，笑啊！给我那个朋友记得挑一些大个的，然后小的自己拿来泡酒。像这层大个的，就给我的朋友寄过去。像这层坏了都要挑出来。其实这种果，这个寄的途中，顶多是2到3天，这种果都不会坏。能把这个猕猴桃往外卖的话，我也会
把这个品质注意好，我也会把烂的挑出来，像这种的烂的都不用。那个做事跟做人是一样的，要讲诚信。好了，这些是给我朋友送过去的，剩余的就拿来泡酒了。掺上一点清水，先洗上2遍。这个要用刷子刷过，这样只要把它身上的毛刷掉。现在已经清洗第3遍了，已经干干净净了。现在要把这个猕猴桃先给它切小，给它切成5至6片就可以了，这样子。其实那个猕猴桃这样切开，这样子泡酒的话，那个你酒一泡，那个香味都会走这些地方，慢慢的进入酒的那个体内，然后那个酒都会非常非常的香。这个还要用太阳晒个2个太阳，等它晒有一些烟了才可以泡酒。现在这个猕猴桃已经晒上2天了，装入沙袋中。好了，现在把这个猕猴桃这样放进来，给这个纱布袋子这样捆起来，打了20斤的高度包谷酒。这个是那个密封盖。这个盖子都盖起来了。这个猕猴桃酒，只要你放在家中，放到3、4个月的时候，你一打开这个酒盖子，整间屋子的香味就发出来了。有机会来我家尝酒哦，朋友们哦。今天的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了，喜欢玉苹果的朋友记得点点关注哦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叔叔阿姨拜拜，叔叔阿姨拜拜。